好，我们今天人行天下，天下爱传世界，双皇冠大使纪龙生、陈婉芬夫妇卓越成就表彰大会，大会开始。好，我们主持人张玉已经宣布大会正式开始了。大家都带着期待的心情来迎接这一场盛会哦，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场马上一阵躁动，大家都站起来要来看这个进场的一个风采哦。哇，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陈总经理雍容华贵哦，展现非常优雅的一个气质，走在这个长长的 catwalk 上面。继续欢迎台湾市场皇冠巫继强、陈美丽抗命。在陈总经理后面呢，是我们的台湾的皇冠大使呢进场。皇冠大使陈世杰先生。皇冠大使杨冠一、郑嘉华抗立。皇冠大使钟义宏、何进抗立。皇冠大使卢永宗、黄玉燕抗立。紧接着欢迎来自海外全球政策咨询委员成员，首先欢迎来自中国的领导人莫清月女士。接下来各位看到的是来自全球海外的全球政策咨询委员，那我们可以一起在我们的画面上面呢看到这一群高阶领导人进场风采。陈洪佑先生、冯广敏、邱改梅抗立。缪世忠先生、王祥顺先生、梁大功先生、刘德佩、金梅抗立、尹建平女士、王恩维、苏立春抗立、狄静、刘红抗立、李丽丽女士、任英才先生、熊世祥、吴毅抗立、郭建、谭世荣抗立、郑星星、周凡阳抗立。这些全球政策咨询委呢，都是在全球各地还有大陆市场。紧接着欢迎来自泰国的领导人，当然他们也都借着许多的广告呢，在台湾呢传达他们成功的故事，相信也足以让许多伙伴呢作为一个借鉴。紧接着欢迎来自马来西亚的领导人李金城、黄桂珠抗立。紧接着欢迎来自韩国的领导人辛汪富先生、邱桑布、松央柱抗立、李朱勇、DJ 汉抗立、金朱勇、TJ 汉抗立、金千一恩先生、洪英汉女士。紧接着欢迎来自俄罗斯的领导人娜塔莉亚·耶娜女士、紧接着欢迎来自韩国的领导人 Nutri Brand Ambassador Nana King and Esther King 抗立、紧接着欢迎来自日本的领导人拉卡金马胡阿鲁先生、
紧接着欢迎来自德国的领导人 Dr. Peter and Eva Müller Merkels 抗议。好的，今天表扬大会的主题叫做“人行天下，爱传世界”，而这现在播出的起步名片呢，就要充分表达，让大家清楚什么是陈老师跟季老师的“人行天下”和“爱传世界”。可以看到，透过现场 catwalk 的一个舞台的设计呢，整个季老师跟陈老师人行天下爱传世界的感觉呢，表露无遗了。
位女士、各位先生，让我们以最隆重的掌声、最期待的心情、国际礼仪，欢迎全球第一华人之光双皇冠大使纪荣臻、陈婉芬夫妇进场。这是最荣耀的时刻，连我都想站起来好好的鼓掌。是的，我们一起来透过恩利打造的平台，一起来欣赏我们陈老师以及纪老师的风采，用最热烈、最热情、最诚挚的心情，恭祝他们荣获双皇冠大使。手机 iPad 千万不要停，千万不要停，因为你现在也上传不上去了，等到回家再好好把这段影片呢好好再上传吧。相信奇迹一定会实现，马上想法改变。原来阿妮是不难的。Thank you.
全世界最伟大的力量，而感动才是最强的武器。没有安利就没有今天的我们，所以我越做越珍惜，越做越感恩。我未来要带千军万马，你的未来就是现在的我。现在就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双皇冠大使纪荣臻陈婉芬夫妇。是的，我相信现场的伙伴以及我们网络的伙伴，等待的就是这最重要的一刻。他们想要听到的是我们陈老师以及纪老师他们的传承的经验。我们一起来聆听这一段精彩的演讲。好，感谢各位的光临。两强相遇，智者胜，勇者胜。两强相遇，勇者胜。勇者相遇，智者胜。智者相遇，仁者胜。人行天下，爱传世界。今天我能站在这里，跟各位见面，感谢公司多年的肯定跟鼓励。我先把最重要的时间先交给我老婆，她先讲。总经理 Frank， 来自于世界各地的朋友，来自于台湾的好朋友们、家人们，大家好。我一直告诉我自己，在安利34年了，这一刻我应该不会紧张的。每一个人也都跟我这么讲，不会紧张的。我想我首先要怪一个人，这个是有传染病的，各位你觉得呢？都是总经理上台先紧张，所以一紧张跟着我下来就一路紧张，把所有写的要讲的话，第一个感谢谁，第二个感谢谁，手势要怎么样，现在通通忘掉了。所以各位，此刻的我就用真心真情来面对每一位家人们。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刚刚唯一让我不满意的就是苏迪勒先生把我们最好的好朋友刘总没有办法在8号亲临上台，而今天总公司有重要事情让他飞走了，这是我真的很难过很难过的。那么如果以正面的思想来说，非常非常感谢风雨同舟的苏德勒先生，因苏迪勒先生一定是想到怕台湾的空气不够新鲜，怕台湾缺雨，所以呢把空气大气层好好的洗一层，那么又要把一些不该有的热色给它清掉一些，所以现在此刻台湾的空气是全世界最好的。现在此刻真正证明了自古以来风雨让我的故人来到这里，每一位都是经过千难万难来到这边参加这一场的大会。我知道刚刚看到了我们韩国的金日斗先生跟吴韵仪小姐刚刚才下飞机，最快速度5分钟的时间换了正装来参加我的大会。谢谢谢谢我们的那个
Estrella， 谢谢谢谢这两位朋友，在韩国的生意80%在他们的身上，也因为他们两个的努力，在全世界韩国不算是最大的，居然排名第二名，仅次于中国，所以我要跟他学的地方太多太多了，再度谢谢你们。接下来我更要感谢，在风雨交加的前夕，没有想到当年我一直认为我这辈子能变成他吗？永远记得第一次当我听到世界上居然有一个双皇冠大使出现，我在想我连钻石钻了半天都钻不上，好不容易做到皇冠大使，怎么又来一个双皇冠大使呢？当我听到这个讯息，我这个人一再强调，王永庆先生说成功必须要有两颗心，一个是怀疑的心，我相信今天在场的朋友也一定有新的朋友带着一颗怀疑的心来，我要告诉今天新来的朋友，你相不相信早在34年前我都帮你怀疑过了，我都一直以为34年来当我怀疑过，我又要运用王永庆先生的第一颗心第二颗心，成功的人除了怀疑更要懂得求证的一颗心，所以当时我没有让中岛新先生知道，他可能也不知道有我这一号人物，我居然赶快买了机票，当时带着恩迪大哥还有刘家俊丽人姐同时要一起飞到纽约去看到底有没有一个人真的能做到双皇冠大使呢，他是不是三头还是六臂呢？所以我永远记得多年前当我们浩浩荡荡踏上飞往纽约的飞机的时候，不久的时间就听到一个砰的一个声音，我就跟我先说，爸爸这个车子底盘是不是太低了，所以碰到了石头，季老师跟我讲，宝贝这是飞机呀，怎么会是车子呢？各位，我今天要很诚实的把我的糗事让每一在场的每一位朋友知道，未来你就变得非常有信心，你会觉得这一号这么傻的人怎么会成功呢？或许安利就是带有3分的傻气，4分的霸气，3分的勇气，才有今天的我产生。各位，我永远记得后来就有一位朋友跑过来跟我讲，刘大哥最喜欢骗我哄我，他说老师你不用担心，飞机有4个引擎，一个引擎坏掉了还有3个引擎是可以飞的，各位你会相信吗？一个引擎坏掉它很快的，万一爆了那个飞机就完蛋了，我居然相信的很开心的说那我要睡觉了，过了一会儿飞机一直飞一直飞停了，我说怎么这么快就到了，它不是因为那个引擎啊烧起来待会飞机会爆炸，所以呢它在空中盘旋了1个多小时，必须把所有的油卸掉了又飞回台湾又下降。而各位这个时刻你会不会觉得很不幸啊？我说一定要坚持到底，不管多少趟我都一定要去，没想到这一次中国的 FC 几乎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千难万难赶到了现场，我们全中国做的最好的郑新清老师跟樊阳姐就是改了6趟的飞机，昨天凌晨终于飞来了，我真的非常感谢郑新清周樊阳，同时也感谢全中国第二名的韩世荣郭建大哥冒着风雨，他说老师风雨生信心，然后将千里迢迢所有的 FC 赶到现场，我多么的感谢你们，对你们的千恩万谢真的谢不完，谢谢谢谢。所以我要讲到了中岛勋先生怎么又拉到这么远去呢？各位你一定要提醒我，今年我已经年满17岁了，
年满17岁讲话，各位，那东拉西扯，你要怀着一颗包容的心。我今天的分享是脚踏香蕉皮，滑到哪里算哪里，看看你们到底能听懂多少。但是这一刻我的演讲稿里头跟我刚刚讲的一个字都没有写上去。我很感谢总经理，我这次赶回台湾，我已经离开台湾半年了，总经理一下飞机就跟我讲，老师你千万不要写演讲稿。我说为什么？因为当年总经理要求要写演讲稿，我也答应总经理写了演讲稿，但是从来没有那场演讲讲得那么菜的，等我讲完几乎人都走空了。所以总经理记住血的教训，一再跟我讲，老师千万不要写演讲稿。你看总经理也是摔得头破血流才有今天对我的了解，对吧？谢谢总经理，不过你今天前面做了最快的榜样。还有刚刚我也相信主持人也太紧张了，居然讲一句话，我相信陈老师今天的成就是空前的，没人能够敌过的。错了，这句话也是太紧张才讲错的。就像我们韩姐当年一紧张说，我们陈老师没有人教，没有人带，也没有人推荐。哇塞，我气到上去，他们一紧张胡言乱语，我上去抢过来说，难道我是孙悟空从石头蹦出来的吗？所以各位，我跟各位一样一样的路程走过来的。各位今天看到了公司用心良苦，把我过去的点点滴滴播出来，我在后面看，哎呀，我原来没这么胖嘛。各位你不觉得吗？我昨天开始就到处借身材，我跟张丽人说，你那么好的身材，你今天又不上台，借我今天用一下好吗？各位这能借吗？我又跟韩姐说，韩姐你的嗓子这么好，可不可以待会先借我用一用？可是这个是借不来的，可是安利的成功可是可以借成功人的经验，借成功人的为我们做的所有的产品展示，借成功人告诉我们的安利的价值。所以各位您说世界上还有比安利更好的吗？各位我还没有讲到中岛勋先生，刚又拉出去，现在一定要把他拉回来嘛。所以我非常感谢中岛勋先生，已经笑掉嘴巴都张不开了，嘴巴都合不拢了，太紧张了，哪有笑的嘴巴张不开，是合不拢嘛。所以各位朋友有没有感觉此刻我们忘掉这次大会，忘掉有这么多人，就把它想成今天都没有人，我讲的话就跟你讲的，你务必要把我的私房话听进去好不好啊？好。所以我要告诉各位，那一场我赶到了纽约，你知道我看到的场面就是奠定我今天能够做得这么好的。各位恭喜你们，你们不需要花几十万的钱飞到纽约，也不需要自己想尽办法，那时候纽约那一张票我记得将近10000块台币，我挤进去了，我想跳起来看中岛勋先生的那个脸都看不到。幸好晚上他在那个大会上，那个迪维斯先生全家对他的表扬跟肯定，还有说他是音乐家，可是他的音乐居然这一辈子最大的梦想就想在纽约的 Video City 能够演奏他的曲子，居然没有办法。他当场说，我感谢安利公司，是因为安利让他的作曲能够在全纽约的 Video City 获得现场的表演。各位那一刻我告诉我自己，我也要这样子，我有一天也要像他一样。更记得当时他穿了一套白色的衣服，所以各位我今天也穿了一件白色的衣服进场，还加上一个白色的帽子。各位是不是看起来我今天高了很多啊？
那么这一切一切的所有的一切，应该讲是不是源自一个梦想开始？我要告诉在场的每位朋友，不管你今天失去了什么，请你记得，这辈子我们什么都可以失去，但绝对不能失去梦想跟斗志。我想我今天拥有这一切的一切，在我人生的过程中，我真的，如果我要跟各位讲，三天三夜，三个月都讲不完。可是我要告诉各位，每一个时候，我不放弃任何一个可以参加安利公司大大小小的会议，而我每一次的梦想都透过这样大大小小的会议撞击了我，让我告诉我自己，陈婉芬，人的一生是单程的，人的一生是就像电视台是现场直播的，他没有彩排的。所以说我们说这一生这一辈子，如果说你错过了这一生这一辈子，你永远无法证明自己的。所以各位，我最最感谢就是我的老师 Peter Yu 啊，今天他是这一场的，他是这个风雨之中前一天晚上最大的晚上，台北市整个树被拔走4000棵，他仅仅只是在前几个小时下飞机，听说他那个飞机是多么的惊险下来的。各位，我多么多么感谢这一对夫妻，不但是我的好朋友，更是我的恩师。今天他带着他的大儿子 Peter， 因为他们德国的朋友是说传给老大一定要把他自己的名字传给他，所以 Peter 的大公子也叫 Peter， 还有他的另外一个儿子负责那个俄罗斯市场的 David 都亲临现场。谢谢谢谢谢谢伊娃 Peter， 谢谢 David， 谢谢我们的那个 Peter。 我现在也决定把我的名字陈婉芬传给我的老大德佩。各位，这很好笑吗？因为好的要 copy 嘛，你说对不对？只是到时候人家会问我儿子，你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哥哥坚决的拒绝说，妈妈，等我再生一个女儿，就叫陈婉芬。哥哥金梅记得吧？金梅再生一个，我就把名字传给他，这件衣服也传给他。各位，哎呀，真的，我都不晓得千言万语，我更要感谢今天我们的那个 Peter 伊娃，居然把乌克兰的双皇冠大使也带到了现场，真的非常非常感谢乌克兰的双皇冠大使。今天现场有三位双皇冠大使，各位，你说你能不能做得到呢？这一次我到了美国，因为很久没有回家了，今天这种感觉特别好，好几天都没有睡好了。陈处长你知道吧，看得出来吧，好几天没睡着了，减重，今天早晨一看轻了0.001磅。所以啊，当我在称体重的时候，有一个蝴蝶飞到我身旁，我说走开走开，不要增加我的重量。各位，你看到我就可以知道安利好不好，你看到我就知道安利带来的台湾是国泰民安，我的身材就是最好的证明，对吧？各位看到刚刚的那个影片里头的我曾经瘦的这个样子，我自己在想，当年的我都在想这辈子怎么吃都不会胖的，谁知道做了安利真是心宽体胖。我已经好久好久没有失眠了，这一次却是为着这一场大会为各位失眠了。各位，因为我太想念你们了，我太爱你们了，真的谢谢你们，谢谢今天这么多的家人
老朋友、新朋友，还有今天新来的朋友，还有我远道来的同班同学岳碧，还有他的先生，也今天特别搭飞机也赶到了现场，对吗？我不晓得我的同学在哪里，可是我要告诉各位，今天我们一路来的时候，几个皇冠大使在路上讲说，哎呀，这一辈子当我们知道安利有多好的时候啊，最重要的就在想，这么好的事业，第一个要毫不自私的先给自己的家人，接下来呢就要给我自己的同学。但是各位，你相信吗？今天呢，我虽然做到80分，你们不要以为我没有挫折，我也一样的，所有的梦想事与愿违。当我听到韩姐在讲她今年做到了差不多60分，我问她说，你同班同学来几个？她陈老师，我同班同学来一个，小学来一个，中学来一个，大学来一个。各位，我憨不隆咚总算有一个专吹生，我的同学，他是因为带孩子很难带，听说我教了很多年轻的孩子。各位相不相信，我现在的粉丝都是96年后的，我现在已经不想带96年之前的了，因为96年之前怎么讲都讲不通，96年之后一讲就通了。我只告诉他，宝贝，你看年轻就懂事，懂事还年轻多好呢。你看老师，就是年轻不懂事，懂事不年轻啊。我多么希望96年后的朋友，你们如果今天这场大会就听懂了、看懂了，那么你纵然像我一样9年9个月上，而如果说你是96年后的，不到20岁，10年后像我现在这样子，你也不到30岁呀。各位，你能了解你的生活，简直是我最近越来文学修养越好了。我现在简直是要靠卖对联来赚钱了。总经理，我一定要告诉你，我现在要卖对联比做安利赚的钱还多，因为我出了一个对联，季老师一直笑我，宝贝，没有学问就是没有学问，哪有对联横联比那个直的联还多，字还多。因为我的上联是无忧无虑，我的下联是随心所欲，我的横批是神仙般的生活。各位，我有学问吧？我很感谢刚刚严总给我这么多的肯定。这一次去年我们真金星上了60分的时候，严总也做了一个对联，很有学问的，我也做了一个对联，结果发现全场把这两副对联讲出去之后，我到现在为止问他们，严总的对联讲什么，现在严总不在没关系啊，居然没有一个人背得了。那我们郑清新是武汉大学的主席，那个学生主席会的主席的，人家专门严总报备写给他的。我问郑清新怎么讲，他老兄跟周凡雅两个推来推去，连横批都讲不出来。你看到严总多难过啊，对吧？结果我的对联每一个人朗朗上口，无忧无虑，随心所欲，神仙般的生活。各位，你会了吗？你看现在我们钟老师可是笑得特别开心，所以今年度这个对联是钟老师卖的最好，赚的钱也最多，所以这个是我写的，是不是该包个红包给我啊？因为我今天的捐款，感谢安利公司对捐400万，我觉得我这一辈子最高兴的一件事情。各位，你会相信吗？刚刚看到公司今天做的这些真是太感人了，说我从台湾走出去，现在有超过25个国家地区的伙伴赶到现场，有英国的，有比利时的，有
德国的，有丹麦的，有瑞典的，有挪威的，有荷兰的，有西班牙的。我发现，哇塞，我现在以前地理从来没考过及格，现在怎么都不用看笔记，倒背如流，是因为这些地方都有我的伙伴。所以不是我地理不会呀，就像贵珠姐讲的，我感谢贵珠姐，李老师是全马来西亚第一名。他跟我讲，陈老师，我跟你一模一样，过去这些地方我没去过的，所以我当然不会背了。不是我不会地理，而是我没去过，背它干嘛？我们跟贵珠姐讲说，秦始皇，他秦始皇我不要认识他，他都死了多少年了，对我也没帮助，我只要记得陈老师就好了。各位，你能理解吗？我今天做这个事业，真的给我太大的成就，更给我太多的自信了。这一次，我终于把六大洲走完了。本来是欧洲啊，各个地方都走过，美洲。这一次我居然公司真的很感谢 Frank， 我们总部的 Frank 特别邀请我去哥伦比亚演讲。哇，我从来没有去过哥伦比亚，我从来不知道说他们会认识我耶。因为到了哥伦比亚，不像在台湾、在中国，或是在韩国、在日本。至少语言不通，长得很像嘛。这一次我到了哥伦比亚，长得也不像，讲的话要通过三道的翻译才听得懂。我永远记得那一天，当我到了哥伦比亚，还没有上台之前，我们总部现在负责全球的 FC 的讯息的比尔先生就跟我讲，侯里亚，你现在即将要上台了，我告诉你啊，现在有三个预言一定要讲给你听。各位，我一听预言真是太开心了。我不晓得台湾的朋友是不是也很想听听这个预言是什么呢？我说过，要有一颗好奇的心，更要有一颗求证的心。所以我希望今天在场的朋友千万不可以今天看完一场热闹就走了，你一定一定要透过你的介绍人，你一定要好好的感谢他。假如今天这张票是他帮你买的，你待会无论如何要还给他，就像烧香拜拜一样，这个香的钱自己出才会灵啊。